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。今天的睡前亲子游戏在清风公园解决啊！大风车规则不变，石头剪刀布，3次机会，谁赢了谁玩。石头剪刀布，来，就来几点啊！大风车啊，预备过去。好。下了太疼了，大风车。哎呦，石头剪刀布，每人5圈啊！开始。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。疼死了，疼死了！石头剪刀布。哦，预备，开始。害怕就别赢得了。1、2、3、4圈，还差1圈。石头剪刀布，耶！石头剪刀布，耶！预备，开始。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。好疼！我不要赢了。石头剪刀布。你那么高兴啊？妹妹来，石头剪刀布，耶，赢了！预备，开始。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。石头剪刀布，耶！他又赢。预备，开始。我不要。1、2、3、4、5。我再也不要赢了。好，该妈妈了。石头剪刀布。我不要了，我的这个头。来，哎呀，反过来抱着行不行？抱着行不行？不是，从好了，看好啊，小姐，开始了啊，预备，开始，不讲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穿6圈哎，他。来拍他，拍他。今天的亲子游戏到此结束，拜拜。有点缓不过来气儿。